因为太过粗心，所以会让人觉得哭笑不得。有的穿帮是考验观看者的眼力和观察力，但有的穿帮真的是明显的，不能看不到了呢。这个场景看起来有些似曾相识呢。来，让大家和小编一起来猜猜看，这个哪里穿帮了呢？我找呀，找真的是那么大一坨卫生纸那么明显，剧组真的不打算收拾一下吗？这么明显的穿帮是在考验小编和观众们的眼力吗？真的不能说我没看到哦。不过这部电影还是挺逗趣的，这两位演员的演技可谓是杠杠的，不过被这样的小细节所打败，也真的是没谁了。估计字幕组在配字幕的时候睡着了呢，连这么明显的失误都没有发现，真的是好长啊。字幕组能不能长点心，这么低级的错误是不是胡歌太过懂事了，所以就连字幕组也不禁把自己的内心表达了出来。不得不说，俊男美女站在一起还真的是非常养眼的，两个人都是大长腿呢，这么看起来也有点小粉红呢。不过这个衣服是不是也该注意一下呢？这个算是拍摄过程中的绿透了吧，看起来关晓彤是该减一下肥了呢，毕竟在娱乐圈中胖了可是会让对手很辛苦的，不知道他看到这么辛苦的小鹿有没有心疼呢。这个让所有鹿晗粉丝眼红心跳的场面可是被大家永久保存了下来，鹿晗宝宝下次记得开演唱会的时候穿的可以再多一点，要不随便什么一拉就有肉露出来了，那岂不是太便宜了那些粉丝宝宝们。虽然知道你宠粉